齐珊珊想入非非吗？啊，你得不到你就犯浑，要不是因为你给我爸看病这份上，我今天我废了你。误会了，我是清白的。清白的？那他清白吗？哎，给我出来！走。怎么样？香水的滋味不好受吧？姓金的，我跟你没完。起来，来头给我抬起来，来，对着这儿，给齐珊珊道歉，发自肺腑的，快！珊珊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不会再有下次了。